新冠肺炎大爆发至今快两个多月，那我们先来跟进一下中国以外的疫情。三个国家都首次出现了死亡病例。我们先说韩国的情况，除了出现首宗死亡病例，当地一天内更暴增了53宗的新病例，让韩国的确诊病患人数一口气飙升到了104人。那这背后呢，跟一名61岁的女患者脱离不了关系。这名来自韩国大邱市的女患者被怀疑是超级传播者，因为其中40宗的病例就是在跟她接触之后染上病毒的。根据韩国媒体的报道，这名女患者呢，其实她早在2月7号的时候就已经发烧，但是她认为自己近期里头没有出游啊，不但拒绝接受隔离还有检测，还两度参加教会活动，然后甚至出席婚礼。那随着确诊病例暴增，传染情况复杂，韩国政府今天上午正式宣布疫情已经脱离了防疫网控制，进入了社区传播阶段。至于伊朗，昨天才刚刚证实两名当地男子呢确诊感染新冠肺炎，但没有想到不到24小时，两人的病情恶化不治身亡。那这也是中东地区首度出现新冠肺炎死亡案例。根据了解，这两名死者是当地人，生前也不曾出国。那除了伊朗之外，停靠在日本的钻石公主号邮轮上也首次出现患者身亡的消息。两名死者都是日本人，一男一女，年纪是80多岁左右，而两名死者呢，原本就患有慢性病。不过邮轮上其余500名检测结果呈阴性的乘客呢，昨天在获准下船之后，也已经各自平安回家。经过两周的隔离，钻石公主号邮轮上首批检测过关的乘客昨天开始陆续下船，那临走前还不时挥手向还滞留在船上的人道别。那终于可以平安无事的回家，让这些乘客忍不住都松了一口气。回想起被隔离在船上的日子，大家都心有余悸地说，那是他们经历过最难熬的日子了。それが伝わる怖かったんですよ。大勢だったから、我々にも来るのかなと思ったり。一番気分的には落ち込んだ。这艘邮轮第一批下船的乘客还包括了106名香港居民，那大部分都是年长者。他们乘坐香港特区政府安排的包机，在今天早上8:30抵达香港，而医护人员也早已经全副武装在机床等候。回港后的这些乘客将会直接前往隔离检疫中心接受14天强制隔离。好，我们回来关心中国的情况，也可以说是持续的好转当中。昨天中国境内新增确诊病例达384宗，新增死亡病例达114宗。那384宗的新增病例，这可以说是自1月23号以来最低的数字。截至今天，重灾区湖北的新增病例已经连续7天下降，湖北以外地区的新增病例也连续下降了16天。更令人振奋的是，入院的患者呢开始减少的同时，治愈出院的人也在增加。那昨天出院的病例就有1779宗，全球累计治愈出院达到16155人。针对现阶段的疫情，有人就想起了当年 SARS 的情况，疫情当时是突然爆发，然后又突然消失的。那新冠肺炎会不会也是这样的情况呢？看来似乎不是哦。那中国工程院副院长、呼吸与危重症医学专家王晨就认为， SARS 病毒跟传播性呢，它的跟致病性都很强，不容易存活跟在人间持续传播。但是新冠病毒却有可能转成慢性的，像流感一样长期存在，跟人类共生共存的。